可爱不是长久之计，可爱我是长久之计。我们浪漫点好不好？我浪点，你慢点。送我一支口红吧，每天还你一点。我喜欢70个东西，第一个是你，剩下的是叫叫。你的小名一定是叫叫吧，因为我想睡叫叫了。见什么世面，见见你就好啦。你知道我属什么吗？我属你。花有什么好种的？来和我种草莓吧。你是书吗？越看越让人想睡。我喜欢你超过2分钟了，不能撤回了。谈恋爱嘛，看是鹿晗和关晓彤先分，还是我们两个先分？我想开了，你想通了吗？春眠不觉晓，处个对象可好？你是3，我是9，我除了你还是你。你现在不珍惜我，我告诉你，等过了这个村，我在下个村等你。我和你除了谈恋爱好像没什么好谈的，我最大的缺点就是缺点你。